金庸武侠小说《倚天屠龙记》第25回，举火燎天何惶惶。播讲东阳。众人担心张无忌受伤，顾不得追赶，纷纷围拢。张无忌微微一笑，右手轻轻摆了一下，意识并不妨事，体内九阳神功发动，将玄冥神掌的阴寒之气逼了出来，头顶便如真龙一般，不觉有丝丝白气冒出。他解开上衣，两肋各有一个深深的黑色手掌印，在九阳神功的运转之下，两个掌印自黑转紫，自紫而灰，终于消失不见。前后不到半个时辰，昔日数年不能驱退的玄冥掌毒，此时顷刻间便消除尽境。他站起身来说道，这一下虽然凶险，可是终究让咱们认出了对头的面目。玄冥二老和杨逍伟一笑对嚷之时，已先受到了张无忌九阳神功的冲击，掌力重阴毒已不到平时二成，但杨伟二人兀自打坐运气，过了半天才趋近阴毒。张无忌关心太师傅的伤势，张三丰道，我功头陀内功不行，外功虽然刚猛，可还不及上玄冥神掌啊，我的伤不碍事。这时瑞金旗掌旗使吴进草进来禀报，来犯敌人已尽数下山，易代言命知客道人安排宿籍，宴请明教诸人。宴席之上，张无忌才向张三丰及玉代言禀告别来情由，众人尽皆惊叹。张三丰道，那一年也是在这三清殿上，我和这老人对过一掌，只是当年他假扮蒙古军官，不知到底是二老中的哪一老。说来惭愧，直到今日咱们还是摸不清对头的底细呀。杨逍道，那姓赵的少女不知是什么来历，连玄冥二老如此高手，竟也听他的驱使。众人纷纷猜测，难有定论。张无忌道，眼下有两件大事，第一件是去抢夺黑玉断续膏，好治疗玉三伯和阴六叔的伤，第二件是打听宋大师伯他们的下落。这两件大事都要着落在那姓赵的姑娘身上。于代言苦笑道，我残废了二十年，便真有仙丹神药，那也是治不好的了，倒是救大哥六弟他们要紧啊。张无忌道，事不宜迟，请杨左使、韦福王、说不得大师三位和我一同下山追踪敌人，五行旗各派掌旗副使吩咐峨眉、华山、昆仑、崆峒及福建南少林五处和各派联络，大探消息，请外公和舅舅潜赴江南，整顿天鹰旗下的教众。铁观道人周先生、彭大师及五行旗掌旗使暂住武当，秉承我太师父张真人之命，居中策应。他在席上随口吩咐，尹天正、杨逍、韦一笑等逐一站起，躬身接令。张三丰初时还疑心他小小年纪，如何能统帅群豪？此刻见他发号施令，殷天正等武林大豪居然一一灵尊，心下甚喜，暗想：他能学到我的太极拳、太极剑，只不过是内功底子好、悟性强，虽属难能，但还不算是如何可贵。但他能管束明教、天鹰教这些大魔头，引他们走向正途，那才是了不起的大事呢。哎，翠山有后啊，翠山有后。想到这里，忍不住搂须微笑。张无忌和杨逍、韦一笑、说不得等四人草草一饱，便即辞别张三丰，下山去探听赵敏的行踪。殷天正等送到山前作别，杨不悔却依依不舍地跟着父亲又送出离许。杨逍道，不回，你回去吧，好好照看阴六叔。杨不悔应道，是
眼望着张无忌，脸上突然一红，低声道：“无忌哥哥，我有几句话要跟你说。”杨笑、韦一笑等三人心下暗笑，他人是青梅竹马之交，少不得有几句提及的话要说，当下加快脚步，远远的去了。杨不悔道：“无忌哥哥，你到这里来。”牵着他的手到山边的一块大石上坐下。张无忌心中疑惑不定，我和他从小相识，交情非比寻常，但这次久别重逢，他一直对我冷冷的爱理不理，此刻不知有何话说。只见他未开言，脸上鲜红，低下头半晌不语。过了良久才道：“无忌哥哥，我妈去世之时托你照顾我，是不是？”张无忌道：“是啊。”杨不悔道：“你万里迢迢的将我从淮河之畔送到西域我爹爹手里，这中间出生入死，经历千辛万苦，大恩不言谢，此番恩德我只深深记在心里，从来没跟你提过一句。”张无忌道：“那有什么好提的？倘若我不是陪你到西域，我自己也就没有了这玉盒，只怕此刻早已毒发而死了。”杨不悔道：“不不，你仁侠厚道，自能事事逢凶化吉。无忌哥哥，我从小没了妈妈，爹爹虽亲，可是有些话我不敢对他说。你是我们教主，但在我心里你仍是我的亲哥哥。那日在光明顶上，我乍见你无恙归来，心中真的是说不出的欢喜，只是我不好意思当面跟你说，你怪我吧。”张无忌道：“不怪，当然不怪。”杨不悔又道：“我待小昭很凶很残忍，或许你瞧着不顺眼儿，可是我妈妈死得这么惨，对于恶人我从此便心肠很硬，后来见小昭待你好，我便不恨他了。”张无忌微笑道：“小昭这小丫头很有点古怪，不过我看她不是坏人。其实红日西斜，秋风拂面，微有凉意。”杨不悔脸上柔情无限，眼波盈盈，低声说道：“无忌哥哥，你说我爹爹和妈妈是不是对不起六叔？”张无忌道：“这些过去的事不用说了。”杨不悔道：“不，在旁人看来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了，连我都十七岁了，不过殷六叔始终没忘记妈妈，这次他身受重伤，日夜昏迷，时时拉着我的手，不断的叫我小夫小夫，他说小夫你别离开我，我手足都断了，成了废人，求求你别离开我，可别抛下我不理。”他说到这里，泪水盈眶，甚是激动。张无忌道：“那是六叔神志糊涂中的言语，做不得准的。”杨不悔道：“不是的，你不明白，我可知道，他后来清醒了，瞧着我的时候，眼光和神气一模一样，仍是在求我别离开他，只是不说出口来而已。”张无忌叹了口气，深知这位六叔武功虽强，性情却极软弱，自己幼时便曾见他往往为一件小事而哭泣一场，纪晓夫之死对他打击尤大，眼下更是四肢断折，也难怪他惶惧不安，说道：“我当竭尽全力设法去夺得黑玉断续膏来，医治三师伯和六师叔之伤。”杨不悔道：“殷六叔这么瞧着我，我越想越觉爹爹和妈妈对他不起，越想越觉得他可怜。虎忌哥哥，我已亲口答应了殷六叔，他手足痊愈也好，终身残废也好，我总是陪他一辈子，永远不离开他。”说到这里眼泪流了下来，可是脸上神采飞扬，又是害羞又是欢喜。张无忌吃了一惊，哪料到他竟会对英离亭托付终身，一时说不出话来，直道：“你……”杨不悔道：“
我已斩钉截铁地跟他说了，这辈子跟定了他，他要一生一世动弹不得，我就一生一世陪在他床边，侍奉他饮食，跟他说笑话解闷。张无忌道：可是你……杨不悔抢着说：我不是目的里动念便答应了他，我一路上已想了很久很久，不但他离不开我，我也离不开他，要是他伤重不治，我也活不成了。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他这么真正的瞧着我，我比什么都喜欢。无忌哥哥，我小时候什么事都跟你说，我要吃个烧饼，你便说在路上见到了糖人好玩，也跟你说那时候咱们没钱买不起，你半夜里去偷了来给我，你还记得吗？张无忌想起当日和他携手西行的情景，两小相依为命，不禁有些心酸，低声道：我记得。杨不悔摁着他的手背说道：你给了我那个糖人，我舍不得吃，可是拿在手里走路，太阳晒着晒着，糖人聋了，我伤心的什么似的，哭着不肯停，你说再给我找一个，可是从此再也找不到那样的糖人了。你虽然后来买了更大更好的糖人给我，我也不要了，反而惹得我又大哭了一场，那时你很着恼，骂我不听话，是不是？张无忌微笑道：我骂了你吧，我可不记得了。杨不悔道：我的脾气很执拗，一六叔是我第一个喜欢的糖人，我再也不喜欢第二个了。无忌哥哥，有时我自己一个人想，你待我这么好，几次救了我的性命，我该当侍奉你一辈子才是，然而我总当你是我的亲哥哥一样，我心底里亲你敬你，可是对他呀，我是说不出的可怜，说不出的喜欢。他年纪大了我一倍还多，又是我的长辈，多半人家会笑话我，爹爹又是他的死对头，我知道不成的，可是不管怎样，我总是跟你说了。他说到这里，再也不敢向张无忌多望一眼，站起身来飞奔而去。张无忌望着他的背影在山坳边消失，心中怅怅的，也不知道什么滋味，敲立良久才追上韦一笑等三人。说不得和韦一笑见他眼边隐隐犹有泪痕，不禁向着杨笑一笑，意思是说恭喜你啦，不久杨左使便是教主的岳丈大人了。四人下了武当山来，杨笑道：这赵姑娘前后拥卫，不会单身而行，要查她的踪迹并不难，咱们分从东西南北四方搜寻，明日正午在古城会齐，教主遵义若何？赵无忌道：甚好，便是如此，我查西方一路吧。古城在武当山之东，他向西搜查，那是比旁人多走些路。又嘱咐道：玄冥二老武功极是厉害，三位倘若遇上了，能避则避，不必孤身与之动手。三人答应了，当即行礼作别，吩咐东南北三方查查。向西都是山路，张无忌展开轻功，行走迅速，只一个多时辰，已到了石堰镇。在镇上面店里要了一碗面，向店办问起是否有一乘黄缎软轿经过。那店办道：有啊，还有三个重病之人睡在软兜里抬着，往西朝黄龙镇去了，走了还不到一个时辰呢。张无忌大喜，心想这些人行走不快，不如等到天黑再追赶不迟，以免泄露了自己的行藏。当下行到僻静之处睡了一觉，待到初更时分才向黄龙镇来。到了镇上未交二鼓天时，他闪身墙角之后，见街上静悄悄的，并无人声，一间大客店中却灯烛辉煌。他纵身上了屋顶，几个起伏已到了客店旁一座小屋的屋顶，凝目前望，只见镇店外河边空地上竖着一座战帐，帐前帐后人影错错，守卫严密，心想赵姑娘莫非就住在这毡帐之中。她相貌说话和汉人无异，行事骄横豪奢，却带着几分蒙古之风。
其实猿人战至中土已久，汉人的豪绅大贾以竞选蒙古风尚为荣，那也不足为意。他正自愁思如何走进帐篷，忽听得客店中的一扇窗中传出几下呻吟声，他心念一动，轻轻地纵下地来，走到窗下，向屋里张去。只见房中三张床上躺着三人，其余两人瞧不见面貌，对窗内人正是那个阿十三。他低声哼亲，显示伤处十分的痛楚，双臂双腿上都缠着白布。张无忌猛地想起，他四肢被我震碎，定用他的本门灵药黑玉断续膏敷治，此刻不抢更待何时？打开窗子，纵身而进，房中站着一个人，惊呼一声，挥拳打来。张无忌左手抓住他的拳头，右手伸指点着他的软麻穴，回头一看，见躺着的其余二人正是托顶阿二和八臂神剑方东白。被他点倒的那人身穿青布长袍，手中兀自拿着两只金针，像是在给三人针灸治痛。桌上放着一个黑色瓶子，瓶旁则是几块艾绒。张无忌拿起黑瓶，拔开瓶塞一闻，只觉一股辛辣之气，甚是刺鼻。阿三叫道：“来人呐，抢药！”张无忌运指如风，连点躺着三人的哑穴，撕开阿三手臂的绷带，果见他一条手臂全呈黑色，薄薄的附着一层膏药。他生怕赵敏诡计多端，故意在黑瓶中放了假药，引诱自己上当。当下在阿三及秃顶阿二的伤处刮下药膏，包在了绷带之中，心想瓶中纵是假药，从他们伤处刮下了绝技不假。外面守护之人听得声音，踢开房门抢了进来。张无忌望也不望，抬脚一一踢出，霎时间客店中人声鼎沸，乱成一片。张无忌接连踢出六人，已将阿三和托顶阿二伤处的药膏刮了一大半，心想若再耽搁，惹得玄冥二老感到那可大大不妙，当即将黑瓶和刮下的药膏在怀中一揣，提起那个医生向窗外掷了出去。只听得砰的一声响，那医生重重的中了一拳，摔在地上。不出所料，窗外正是有高手埋伏袭击。张无忌趁着这一空隙飞身而出，黑暗中白光闪动，两柄利刃急刺而至。他左手引，右手牵，乾坤大挪移心法牛刀小试，左边一剑刺中了右边那人，右边一枪戳中了左边那人。混乱身中，他早已去得远了。一路上好不欢喜，心想此行虽然查不到赵敏的真相，但夺得了黑玉断续膏，可比什么都强。此时等不及到古城去和杨逍等人会面，尽回武当，命洪水奇遣人潜赴古城，通知杨逍等回山。张三丰等听说夺得黑玉断续膏，无不大喜。张无忌细看从阿三伤处刮下来的药膏，再从黑瓶中挑了些药膏来详加比较，却是一般无异。那黑瓶乃是一块大意雕成，深黑如漆，触手生温，盎有古意。但是这个瓶子便是一件极珍贵的宝物，当下更无怀疑，命人将阴离亭抬到玉带岩的房中，两床并列放好。杨不悔跟了进来，他不敢和张无忌的眼光相对，脸上容光焕发，心中感激无量。显然张无忌送他到西域，在何太冲家带他喝毒酒，这许多恩情都还比不上治好阴离亭这么要紧。张无忌道：“三师伯，你的旧伤都已愈合，此刻医治，侄儿需将你手脚骨骼重新折断，再加接续，望你忍得一时之痛。”玉代言实不信自己二十年的残废能重行痊愈，但想最坏也不过是治疗无望，二十年来早已什么都不在乎了，只想无忌是竭心竭力要补父母之过，否则他必定终身不安，我一时之痛又算得什么呢？当下也不多说，只微微一笑说道：“你放胆干便是了。”张无忌命杨不悔出房，解去玉带元全身的衣服，将他断骨处尽数摸得清楚，然后点了他的
昏睡穴，食指运劲，咯咯咯声响不绝，将他的断骨以合之处重新一一折断。玉带炎虽然穴道被点，仍是痛得醒了过来。张无忌手法如风，大骨小骨一家折断，立即拼到了准确部位，附上黑玉断续膏，缠了绷带，夹上木板，然后再施金针减痛。移至阴离亭那便容易得多了，断骨部位早就在西域时易于扶正，这时只需附上黑玉断续膏便成。治完阴离亭后，张无忌派五行旗正副旗使轮流守卫，以防敌人前来扰乱。当日下午，张无忌用过午膳，正在云房中小睡，已苏一晚奔波的疲劳。睡梦中忽听着脚步轻响走进门口，便即醒转。小昭守在门外低声问：“什么事儿？教主睡了？”后主旗掌旗使颜元轻声道：“殷六甲疼得已昏去三次，不知教主。”张无忌不等他说完，翻身奔出，快步来到玉带炎的房中。只见阴离亭双眼翻白，已昏了过去。杨不悔急得满脸都是眼泪，不知如何是好。那边玉带炎咬得牙齿咯咯直响，显示在硬忍痛楚，只是他性子坚强，不肯发出一下呻吟之声。张无忌见了这等情景，大是惊异，在阴离亭、承泣、太阳、膻中等穴上推拿数下，将他救醒过来，问玉带炎道：“三师伯，是断骨处痛得厉害吗？”玉带炎道：“断骨处疼痛那也罢了，只觉得五脏六腑中到处麻痒难当，好像有千万条小虫在乱钻乱爬呀。”张无忌这一惊非同小可，听玉带炎所说，明明是身中剧毒之象，忙问阴离亭道：“六叔，你觉得怎样？”阴离亭迷迷糊糊的道：“红的、紫的、青的、绿的、黄的、白的、蓝的，鲜艳的紧，许许多多小球在飞舞，转来转去，真是好看。你瞧，你瞧。”张无忌哎呦一声大叫，险些当场便晕了过去。一时所想到的只是王难姑所遗毒经中的一段话：“七虫七花膏，以毒虫七种、毒花七种捣烂熬煎而成，中毒者先感内脏麻痒，如七虫咬噬，然后眼前现斑斓彩色，奇丽变幻，如七花飞散。七虫七花膏所用七虫七花，依人而异，南北不同。大凡最具灵验神效者，共49种配法，变化一方复63种，需施毒者自解。”张无忌额头冷汗沉沉而下，知道终于是上了赵敏的恶当。他在黑玉瓶中所渗的固是七重七花膏，而在阿三和秃顶阿二身上所附的竟也是这种剧毒的药物，不惜舍却两位高手的性命，要引得自己入湖，这等毒辣心肠当真是匪夷所思。他大悔大恨之下，立即行动如风，拆除两人身上的甲板绷带，用烧酒洗净两人四肢所附的剧毒药膏。梁不悔见他脸色震重，心知大事不妙，再也顾不得闲计，帮着用酒洗涤阴离亭的四肢，但见黑色透入肌里，洗之不去，犹如染匠漆匠手上所染的颜色，非一旦可除。张无忌不敢乱用药物，只取了些镇痛安神的丹药给二人服下，走到外室，又是惊惧又是惭愧，心力交瘁，不由得双膝一软，木然倒下，伏在地上便哭了起来。杨不悔大惊，叫道：“无忌哥哥，无忌哥哥！”张无忌呜咽道：“是我杀了三伯六叔。”他心中只想，这七重七花膏至今也有100多种配制之法，谁又知道他用的是哪七种毒虫，哪七种毒花？化解此种剧毒，全仗以毒攻毒之法。只要看不准一种毒虫毒花，用药烧物，立时便送了三伯六叔的性命。突然之间，他清清楚楚地明白了父亲自刎时的心情，大错已然铸成，除了自刎以谢之外，却是再无别的道路。
他缓缓站起身来，杨不悔问道：当真无药可救了吗？连勉强一试也不成了吗？张无忌摇了摇头，杨不悔应道：哦。神色泰然，并不如何惊慌。张无忌心中一动，想起他所说的那一句话来：他要是死了，我也不能活了。心想，那么我害死的不只是两个人，而是三个。心中正自一片茫然，只见吴进草走进门外，禀道：教主，那个赵姑娘在关外求见。张无忌一听，悲愤不能自已，叫道：我正要找她。从杨不悔腰间拔出长剑，执在手中，大踏步着走出。小昭取下鬓边的珠花，交给张无忌，道：公子，你去还了给赵姑娘。张无忌向他望了一眼，心想：你倒懂得我的意思，我和这姓赵的姑娘仇深似海，我们身上不能留下她的任何物事。当下一手仗剑，一手持花，走到关门之外。只见赵敏一人站在当地，脸带微笑，其实夕阳如血，斜影双颊，艳丽不可方物。他身后十多丈站着玄冥二老，两人牵着三匹骏马，眼光却瞧着别处。张无忌身形闪动，骑到了赵敏的身前，左手探出，抓住了他的双手手腕，右手长剑的剑尖抵住了他的胸口，喝道：快取解药来。赵敏微笑道：你胁迫过我一次，这次又想来胁迫我吗？我上门来看你，你这般凶巴巴的，岂是待客之道啊？张无忌道：我要解药，你不给我是不想活了，你也不用想活了。赵敏脸上微微一红，轻声呸道：呸，臭美吗？你死你的，关我什么事儿？要我陪你一块死？张无忌正色道：谁跟你说笑话？你不给解药，今日便是你我同时毙命之日。赵敏双手被他握住，只觉得他全身颤抖，激动已极，又觉到他掌心中有件坚硬之物，问道：你手里拿着什么？张无忌道：你的珠花，还你。左手一抬，已将珠花插在他的鬓上，随即又垂手抓住了他的手腕，这两下一放一握，手法快如闪电。赵敏道：那是我送你的，你为什么不要啊？张无忌恨恨的道：你作弄得我好苦，我不要你的东西。赵敏道：你不要我的东西，这句话是真是假？为什么你一开口就向我讨解药？张无忌每次跟他斗口，总是落于下风，一时语塞，想起玉代言因离庭不久人事，心中一痛，眼圈不禁红了，几乎便要流下眼泪来，忍不住想出口哀告，但想起赵明的这种恶毒之处，却又不肯在他面前示弱。这时杨逍等都已得知讯息，拥出关门，见赵明已被张无忌擒住，玄冥二老却站在远处，似乎漠不关心，又似是有恃无恐，个人便站在一旁尽以观便。赵敏微笑道：你是明教教主，武功震动天下，怎的遇上了一点难题便像小孩子一样哇哇哭泣？刚才你已哭过了，是不是？真是好不害羞。我跟你说，你中了我玄冥二老的两掌玄冥神掌，我是来瞧瞧你伤得怎样，不料你一见人家的面就是死啊活啊的缠过不清，你到底放不放手？张无忌心想，他若想趁机逃走，那是万万不能，只要他脚步一动，立时便又可抓住他，于是放开了他的手腕。赵敏伸手摸了摸鬓边的珠花，嫣然一笑说道：怎么你自己倒像没受什么伤啊？张无忌冷冷的道：区区玄冥神掌未必便伤得了人。赵敏道：
那么大力金刚指呢？七重七花高呢？这两句话便似两个大铁锤重重地锤在了张无忌的胸口。他恨恨地道：我真就是七重七花高。赵敏正色道：张教主，你要黑玉断续膏，我可以给你；你要七重七花膏的解药，我也可给你。只是你须得答应我做三件事，那我便心甘情愿的捧上。倘若你用强威逼，那么你杀我容易，要的解药却是难上加难。你再对我滥施恶行，我给你的也只是假药毒药。张无忌大喜，正自泪眼盈盈，忍不住笑逐颜开，忙道：哪三件事？快说快说。赵敏微笑道：又哭又笑也不怕出丑，我早跟你说过，我一时想不起来，什么时候想到了随时会跟你说，只需你金口一诺，绝不违约，那便成了。我不会要你去捉天上的月亮，不会叫你去做违背侠义之道的恶事，更不会叫你去死，自然也不会叫你去做猪做狗。张无忌寻思，只要不违背侠义之道，那么不论多大的难题，我也当竭力以赴。当下慨然道：赵姑娘，倘若你会一次灵药治好了我玉三伯和阴六叔，但要你有所命，张无忌绝不敢辞，赴汤蹈火为君所使。赵敏伸出手掌道：好，咱们击掌为誓，我给解药于你，治好了你三师伯和六师叔之伤，日后我求你做三件事，只需不违侠义之道，你务当竭力以赴，绝不推辞。张无忌道：谨如尊严。和他手掌轻轻相击三下。赵敏取下鬓边的珠花道：现下你肯要我的物事了吧？张无忌生怕他不给解药，不敢拂逆其意，将珠花接了过来。赵敏道：我可不许你再去送给那个俏丫鬟。张无忌道：是。赵敏笑着退开三步，说道：解药立时送到，张教主请了。长袖一拂，转身便去。玄冥二老牵过马来，侍候他上马先行。三乘马提声嘚嘚下山去了。赵敏等三人刚转过山坡，左手大树后闪出一条汉子，正是神剑八雄中的前二拜。弯铁弓搭长剑，朗声说道：我家主人拜上张教主，书信一封，尽请收运。说着嗖的一声将剑射了过来。张无忌左手一抄，将剑接在手中，只见那剑便无剑簇，剑杆上却绑着一封信。张无忌解下一看，信封上写的是张教主亲启。拆开信来，一张素笺上写着几行小楷，文曰：金河夹层，灵高九藏，珠花中空，内有药方，二物早成君子左右，何劳忧之深也？唯以微物不足一顾，次之必朴，为主尘土，岂贱妾之所望也？张无忌将这张素笺连读了三遍，又惊又喜，又是惭愧，忙看那朵珠花，逐颗珍珠试行旋转，果有一颗能够转动，于是将珠子悬下，金柱花干中空藏着一卷白色之物。张无忌从怀中取出针刺穴道作用的金针，将那卷物事挑了出来，乃是一张薄纸，上面写着七虫为哪七种毒虫，七花是哪七种毒花，中毒后如何解救，一一书名。其实他只需得知七虫七花之名，如何解毒，却不需旁人指点。他看解法全无错误，心知并非赵敏弄鬼，大喜之下奔进内院，依法配药救治。果然只一个多时辰，玉阴二人的毒势便大为减轻，体内麻痒渐止，眼前彩运消失。他再去取出赵敏渗珠花送他的那只金盒，仔细查看，终于发现了夹层所在，
其中满满的装了黑色药膏，气息却是芬芳清凉。这一次他不敢再鲁莽了，找了一只狗来折断了他一条后腿，挑些药膏敷在了伤处。等到第二日早晨，那狗精神奕奕，绝无中毒象征，伤处更是大见好转。过了三日，玉阴二人的体内毒性尽去，于是张无忌将真正的黑玉断续膏再在两人的四肢上涂敷。这一次全无意外，那黑玉断续膏果然功效如神。两个多月后，殷离亭双手已能活动，看来日后不但手足可行动自如，武功也不致大损。只是玉代言残废已久，要进赴旧关，势所难能。但瞧他伤势复原的情势，半载之后当可在腋下抻两根拐杖，以杖代足，缓缓行走。虽然仍是残废，却不复是丝毫动弹不得的废人了。张无忌在武当山上这么一耽搁，派出去的五行旗人众先后回山，带回来的讯息令人大为惊讶。峨眉、华山、崆峒、昆仑各派远征光明顶的人众，竟无一人回转本派。江湖上沸沸扬扬，都说魔教势大，将六大派潜赴西域的众高手一股俱歼，然后再分头攻灭各派。少林寺僧众突然失踪之事，在武林中已引起了空前未有的大波。五行旗各长旗副使此去，幸好均持有张三丰所附的武当派信服，又不泄露自己身份，否则早已和各派打得落花流水。各长旗副使言道，此刻江湖上众门派、众帮会以及镖行、山寨、船帮、码头等等，无不严密戒备，生怕明教大举来袭。过了数日，应天正和阴野王父子也回到了武当，报称天鹰旗已改编完竣，尽数隶属明教。又说东南群雄并起，反元义师此起彼伏，天下已然大乱。其实元军仍是极强，且起事者各自为战，互相并无呼应联络，都是不选种即被扑灭。当日晚间，张三丰在后殿摆设素宴，替应天正父子接风。期间应天正说起各地举义失败的情由，每一处起义，明教和天鹰教下的弟子均有参与，被援兵或擒或杀，殉难者极众。群豪听了，尽皆扼腕慨叹。杨笑道，天下百姓苦难方深，人心思变，正是驱除鞑子还我河山的良机。昔日杨教主在世，日夜以兴复为念，只是本教向来行事偏激，百年来和中原武林诸派怨仇相缠，难以携手抗敌。天信张教主主理教务，和各派怨仇见解，咱们正好同心协力共抗胡虏。周殿道，杨左使，你的话听来似乎不错，可惜都是废话，近似放屁一类。杨潇听了也不生气，说道，还需请周兄指教。周殿道，江湖上都说咱们明教杀惯了六大派的高手，一听到明教两字，人人恨之入骨，什么同心协力共抗胡虏云云，说来好听，却也如何做起。杨笑道，咱们虽然蒙此恶名，但真相总有大白之日，何况张真人可为明证。周天笑道，倘若的确是咱们杀了宋远桥、灭绝老尼、何太冲他们，张真人还不是给蒙在鼓里，如何做得准？铁棺道人喝道，周颠，在张真人和教主之前不可胡说八道。周颠伸了伸舌头，却不言语。彭颖玉道，周兄之言倒也不是全无道理，依屏风之见，咱们当大会明教各路首领，班是张教主和武林各派修好之意，同时人多眼宽，到底宋大侠、灭绝师太他们到了何处，在大会中也可有个查究。周颠道，要查宋大侠他们的下落，那就容易得很，可说不费吹灰之力。众人齐道，怎么样，你何不早说？周颠洋洋得意，喝了一杯酒，说道，只需教主去问一声赵姑娘，少说也就明白了九成。
我说呢，这些人不是给赵姑娘杀了，便是给她擒了。这两个多月来，韦一笑、杨潇、彭景玉、说不得等人曾分别下山探听赵敏的来历和踪迹，但自那日关前现身和张无忌击掌为誓之后，此人便不知去向，连他手下所有人众也个个无影无踪，找不着半点的痕迹。寻好诸多猜测，今想他和朝廷有关，但除此之外再也寻不着什么线索了。此时听周颠如此说，众人都道：你这才是废话，要是寻得着那姓赵的女子，咱们不会着落在他身上打听吗？周颠笑道：你们当然寻不着，教主却不用寻找，自会见着。教主还欠着他三件事没完，难道这位如此厉害的小姐就此罢了不成？嘿嘿，这位姑娘花容月貌，可是我一想到她便浑身汗毛直竖，害怕的发抖。众人听着都笑了起来，但想想也确实实情。张无忌叹道：我只盼他快些出三个难题，我尽力办了，就此了结此事，否则终日挂在心上，不知他会出什么样的古怪花样。彭大师适才建议，本教召集各路首领一会，此事倒是可行，各位意下如何？秦豪惊道：甚至在武当山上空等，终究不是办法。杨笑道：教主，你说何处聚会最好？张无忌略一沉吟，说道：本人今日带教主，常自想起本教两位人物的恩情，一位是蝶谷医仙胡钦牛先生，他老人家已死于金花婆婆之手；另一位是常玉春大哥，不知他此刻身在何处。我想本教这次大会便在淮北蝴蝶谷中举行。周颠拍手道：甚好甚好，这个见死不救，昔年我每日里跟他斗口，人倒也不算坏，只是有些阴阳怪气，与杨左使有异曲同工之妙。他见死不救，自己死时也无人救他，正是报应。我周颠倒要去他的墓前扣上几个响头。当下群豪各无异议，言明三个月后的八月中秋，明教各路首领齐集淮北蝴蝶谷胡青牛故居聚会。次日清晨，五星旗和天津旗下各长执信使分头自武当山出发，传下教主号令。诸路教众凡香烛以上者，除留下副手于当地主理教务外，盖于八月中秋前赶到淮北蝴蝶谷参见新教主。其实距中秋日子尚远，张无忌见玉代言和阴离亭尚未全可，深恐伤势有甚反复，已是功亏一篑，因此暂留武当山照料玉音二人，暇时则向张三丰请教太极拳剑的武学。韦一笑、彭颖玉、说不得等诸人乃是各处游行，探听赵敏一干人的下落。杨潇奉教主之命留在武当，但为了纪晓夫之事，对阴离亭深感愧疚，平日闭门读书，轻易不离室门一步。如此过了两月有余，这日午后，张无忌来到杨潇的房中，商量来日蝴蝶谷大会有哪几件大事要向教众交代。他以年轻识浅，忽当重任，常自有战战兢兢之意，唯惧不克护贺，误了大事。杨潇深通教务，因此张无忌要他留在身边随时咨询。两人谈了一会儿，张无忌顺手取过杨潇案头的书来，见封面写着明教流传中土记七个字的题签，下面注着弟子光明左使杨潇公传一行小字。张无忌道：杨左使，你文武全才，真乃本教的栋梁。杨潇谢道：多谢教主嘉奖。张无忌翻开书来，但见小楷公录，世事旁征博引，书中载得明白，明教原出波斯，本名摩尼教，于唐武后延载元年传入中土。其实波斯人福多延持明教三宗经来朝，
中国人始习此教经典。唐大历三年六月二十九日，长安洛阳建明教寺院大云光明寺。此后，太原、金州、扬州、洪州、岳州等重镇均建有大云光明寺。至会昌三年，朝廷下令杀明教徒，明教势力大衰。至此之后，明教便成为范进的秘密教会，历朝经受官府的摧残。明教为图生存，行事不免诡秘，终于摩尼教这个魔字被人改为魔字，世人遂称之为魔教。张无忌读到此处，不禁长叹，说道：杨左使，本教教旨原是去恶行善，和世道并无大异，何以自唐代以来，历朝均受惨酷屠戮？杨笑道：世家虽说普度众生，但僧众出家各持清修，不理事务，道家亦然。本教则济急相明，不论是谁有甚危难困苦，诸教众一起出力相助。官府欺压良民，什么时候能少了？什么地方能少了？一遇到有人被官府屈冤欺压，本教势必和官府相抗。张无忌听了，点了点头，说道：只有朝廷官府不去欺压良民，土豪恶霸不敢横行不法，到那时候本教方能真正的兴旺。杨逍拍案而起，大声道：教主之言正说出了本教教旨的关键所在。张无忌道：杨左使，你说当真能有这么一日吗？杨逍沉吟半晌，说道：但盼真能有这么一天。宗教本教方腊方教主起誓，也只不过是为了想叫官府不敢欺压良民。他翻开了那本书来，直到明教教主方腊在浙东起誓震动天下的记载。张无忌看得悠然神往，烟卷说道：大丈夫固当如是，虽然方教主殉难身死，却终是轰轰烈烈地干了一番事业。两人心意相通，都不禁血热如沸。杨逍又道：本教历代均遭严禁，但始终屹立不倒。南宋绍兴四年，有个官员叫做王居正，对皇帝上了一道奏章，说到本教之事，教主可以一官。说着翻到书中一处，抄录着王居正那道奏章。张无忌看了奏章中写道：福建两浙州县有吃菜嗜魔之俗，方腊以前法禁尚宽，而嗜魔之俗犹未至于甚至；方腊之后法禁愈严，而嗜魔愈不可胜禁。成闻嗜魔者，每乡每村有一二节节谓之魔头，进入其乡村姓氏名字，以与举盟为魔之党。凡嗜魔者服肉食，而一家有事，同党之人皆出力以相振系。盖不肉食，则废省，废省故一族；同党则相亲，相亲则相系而事异计。张无忌读到这里，说道：那王居正虽然仇视本教，却也知本教教众节俭朴实，相亲相爱。他接下去又看那奏章：臣以为此先王导其名，使相亲相友相助之意，而甘淡泊，交节俭，有古淳朴之风。精明之师帅，既不能以事为政，乃向魔头者窃取，以蛊惑其党，使皆归德于其魔，于是从而复议之，以邪弊害教之说。明于无知，为吾从魔之言，弑魔之道，而食亦足，事亦济也。故以魔头之说为皆可信，而真去归之，此所以法禁愈严而愈不可胜禁。他读到这里，转头向杨逍道：杨左使，法禁愈严而愈不可胜禁这句话，正是本教深得民心的明证。这部书可否借我一阅，也好让我多知本教往圣先贤的业绩余训。杨逍道：正要请教主指教。张无忌将书收起，说道：
玉三伯和殷六叔伤势大好了，我们明日便首图蝴蝶谷去。我另有一事要和杨左使相商，那是关于不悔妹子的。杨潇知道他要开口求婚，心下甚急，说道：不悔的性命全出教主所赐，属下妇女感恩图报，非止一日，教主但有所命，无不乐从。张无忌于是将杨不悔那日如何向自己吐露心事的情由一一说了。杨潇一听之下错愕万分，怔怔的说不出话来，隔了半晌才道：小女蒙殷六侠垂青，原是杨门之姓，只是他二人年纪悬殊，辈分又异，这个说了两个这个却接不下去了。张无忌道：殷六叔还不到40岁，方当壮盛，不悔妹子叫他一声叔叔，也不是真有什么血缘之亲，诗文之谊，他二人情投意合，倘若成了这档姻缘，上代的愁绪尽数化解，正是天大的美事啊。杨潇原是十分豁达之人，因为纪晓芙之事，每次见到殷离亭总抱愧于心，暗想不悔既然倾心于他，结成了姻亲，便赎了自己的前迁，从此明教武当派再也不存芥蒂。于是常以说道：教主欲成此事，足见关怀，属下先此谢过。当晚张无忌传出喜讯，群豪纷纷向殷离亭道喜，杨不悔害羞躲在房中不肯出来。张三丰和玉代言得知此事时，起初也颇惊异，但随即便为殷离亭喜欢。说到婚期，殷离亭道：待大师哥他们回山，众兄弟玩聚，那时再办喜事不迟。次日张无忌协同杨潇、殷天正、殷野王、铁棺道人、周颠、小昭等人辞别张三丰师徒，首徒前往淮北。杨不悔留在武当山上服侍殷离亭，当时男女之防虽严，但他们武林中人也不去理会这些小节了。明教一行人小行夜宿，向东北方行去，一路上只见田地荒芜，民有饥色。沿海诸省本为殷实富庶之区，但眼前饿殍遍地，生民之困已到极处。群豪慨叹百姓惨遭劫难，却又知蒙古人如此暴虐，举霸中土之期必不久长，正是天下英雄揭竿而起的良机。这一日来到界牌集，离蝴蝶谷已然不远，正行之间，忽听得前面喊杀之声大震，两支人马正在交兵。群豪纵马上前，穿过一座森林，只见千余名蒙古兵分列左右，正在进攻一座山寨。寨上飘出一面绘着红色火焰的大旗，正是明教的旗帜。寨中人为数不多，似有不知之事，但兀自剑斗不屈。蒙古兵施发如雨，大叫：魔教的叛贼，快快投降！周颠道：教主，咱们上吗？张无忌道：好，先去杀了带兵的军官。杨潇、殷天正、殷野王、铁棺道人、周颠五人应命而出，冲入敌阵。长剑挥动，两名援兵的百夫长首先落马，跟着统兵的千夫长也被殷野王一刀砍死。援兵群龙无首，顿时大乱。山寨中见来了外援，大声欢呼。寨门开处，一条黑衣大汉手挺长矛，当先冲出。援兵荡者辟翼，无人敢应其风。只见那大汉长矛一闪，便有一名援军被刺，倒撞下马。众援兵惊呼连连，四下奔逃。杨潇等见这大汉威风凛凛，有若天神，无不赞叹：好一位英雄将军！此时张无忌早已看清楚那大汉的面貌，正是常自想念的常以春大哥，只是巨斗方酣，不及上前相见。明教人众前后夹攻，援军死伤了500-600人，余下的不敢恋战，分头落荒而走。常以春横毛大笑，叫道：是哪一路的兄弟前来相助？长谋感激不尽。
张无忌叫道：“常大哥，想杀小弟也！”纵身而前，紧紧握住了他手。常遇春躬身下拜，说道：“教主兄弟，我既是你大哥，又是你属下，真是欢喜的不知如何才好。”原来常遇春归五行旗下巨母旗下该管，张无忌接任教主等等行由，已得掌旗使文苍松视之。这些日子来，他率领本教兄弟日夜等候张无忌到来，不料援军却来攻打。常遇春见极寡敌众，本尼故意示弱，将援军诱入寨中，一鼓而歼。但张无忌等突然赶到应援，他便乘势开寨杀出。他在明教中职位不高，当下向杨逍、殷天正等一一参见。群豪以他是教主的结义兄弟，都不敢以掌上自居，执手问好，相待尽礼。常遇春邀请群豪入寨，杀身宰羊，大摆酒宴，说起别来情由。这几年来，淮南、淮北水旱相继，百姓苦不堪言。常遇春无以为生，便笑聚一般兄弟，做那打家劫舍的绿林好汉勾当，倒也逍遥快活。山寨中粮食金银多了，便去赈济贫民。援军几次攻打，都奈何他不得。众人在山寨中歇了一晚，次日和常遇春一起北行，料得援军新败，两三月内绝计不敢再来。数日后到了蝴蝶谷外，先到的教众得知教主驾到，列成长队迎出谷来。其实巨木旗下执事人等早已在蝴蝶谷中搭造了许多茅舍木屋，以供与会的各路教众居住。韦一笑、彭颖玉、说不得等均已先此到达，报称并未探查到那赵姑娘的讯息。张无忌接见诸路教众后，备了祭品，分别到胡青牛夫妇以及纪晓夫的墓前致祭。想起当日离谷时何等凄惶狼狈，今日归来却是云图灿烂，风光无限，真是恍若隔世。再过三日便是8月15，蝴蝶谷中筑了高坛，坛前烧起熊熊大火。张无忌登坛宣誓，和中原诸门派进士前前，反元抗古之意，又颁下教规，重申行善去恶、除暴安良的教旨。个人身前点起香树，立誓对教主令事绝不敢违。是日坛前火光如天，香波四野，明教之盛远迈前代。年老的教众眼见这片兴旺气象，想起十余年来本教四分五裂、几至覆灭的情景，忍不住喜极而泣。午后属下教众报道：洪水旗旗下弟子朱元璋、徐达诸人求见。张无忌大喜，亲自迎出门去。朱元璋、徐达率同汤和、邓玉、花云、吴良、吴真诸人恭恭敬敬地站在门外，见到张无忌出来，一起躬身行礼，说道：“参见教主。”张无忌时常念着那日徐达救命之恩，见到众人喜之不尽，当即还礼，左手携着朱元璋，右手携着徐达同进室内，命众人坐下，才行就坐。这时朱元璋已然还俗，不再做僧人打扮，说道：“属下等奉教主指令赶来蝴蝶谷，本应早到候驾，但途中遇上了一件十分蹊跷之事，属下等跟踪追查，以致误了会期，还请教主恕罪。”张无忌道：“却不知遇上了何事啊？”朱元璋道：“6月上旬，我们便得到了教主的令旨，大伙儿好生欢喜，兄弟们商议该当备什么礼物庆贺教主才是呢。淮北是苦地方，没什么好的东西，幸得会期尚远，大伙儿便一起上山东去闯闯。我们生怕被官府认了出来，因此扮作了赶脚的骡车夫，属下算是个车夫头。这天来到河南归德府，接了几个老稀客人，要往山东菏泽。正行之间，忽然有伙人赶了上来，抡刀使枪，十分凶狠，将我们车中的客人都赶了下去，
叫我们去接载别的客人。那时花兄弟便要跟他们放队，徐兄弟向他使了眼色，叫他瞧清楚情由再动手不迟。那伙人将我们九辆大车赶到一处山坳之中，那里另外还有十多辆大车候着，只见地下坐着的都是和尚。张无忌问道：都是和尚？朱元璋道：不错，那些和尚个个垂头丧气，萎靡不振，但其中好些人模样不凡，有的太阳穴高高凸起，有的身材魁梧。徐兄弟悄悄跟我说，这些和尚都是身负高强武功之人。那伙凶人叫众和尚坐在车里压着我们一路向北，属下料想其中必有古怪，暗地里叫众兄弟着意提防，千万不可露出行迹。一路上我们留神那伙凶人的说话，可是这群人诡秘的紧，在我们面前一句话也不说。后来无良兄弟大着胆子，半夜里到他们窗下去偷听，连听了四五夜，这才探得了些端倪。原来这些和尚竟然都是河南嵩山少林寺的。张无忌本已料到了几分，但还是啊的一声。朱元璋接着说道：无良兄弟又听到那些凶人中的一人说，主人当真神机妙算，令人拜服，少林武当六派高手进入掌中，自古以来还有谁能做到这地步的？另一人说，这还不算稀奇，一箭双雕，却把魔教的众魔头也牵连在内。我们七个人假装出宫，在茅厕里悄悄商量，都说此事既然牵连本教在内，碰巧落在我们手里，总需查个水落石出，也好禀报教主知晓。张无忌道：各位计较甚是。朱元璋道：大伙儿一路北行，越发装得呆头呆脑，汤可兄弟和邓玉兄弟又假装真五钱银子，笨手笨脚的打了一场架，显得半点不会武功。那伙凶人拍手哈哈大笑，对我们再也不在意了。我们又老爷长老爷短的对他们恭敬奉承，马屁拍得十足。吴真兄弟曾想去弄些麻药来，半途上麻烦了这伙人，救出少林群僧。可是我们细想，这件事来龙去脉半点不知，眼看这伙凶人又是精明干练，武功了得，没得一个失手打草惊蛇，反而误了大事，是以始终没敢下手。得到河间府，遇上了六辆大车，也是有人押解，车上坐着的却是俗家人。吃饭之时，我听得一个少林僧跟一个新来的客人招呼，却说：宋大侠，你也来了。张无忌站起身来，忙道：他说是宋大侠，那人怎生模样？朱元璋道：那人瘦长身材，五六十岁年纪，三绕长须，相貌甚是清雅。张无忌听得正是宋远桥的形象，又惊又喜，再问其余诸人的容貌身形，果然玉莲州、张松溪、莫生谷三人也都在内，又问：他们都受了伤吗？还是带了镣铐？朱元璋道：没有镣铐，也瞧不出什么伤，说话饮食都和常人无异，只是精神不振，走起路来还有点虚虚晃晃。那宋大侠听少林僧这么说，只苦笑了一下，没有搭话。那少林僧再想说什么，押解的凶人便过来拉开了他。此后两批人前后相议十余里，再不同时同宿。属下从此也没再见到宋大侠他们。七月初三，我们载着少林群僧到了大都。张无忌道：啊，到了大都，果然是朝廷下的毒手，后来怎样？朱元璋道：那伙凶人领着我们将少林群僧送到西城一座大寺院中，叫我们也睡在庙里。张无忌道：那是什么庙？朱元璋道：属下进寺之时，曾抬头瞧了瞧庙前的匾额，见是叫做万安寺，但便因这么一瞧，吃了一个凶人的一下马鞭。当晚我们兄弟们悄悄商量，这些凶人
定然放不过我们，势必要杀人灭口。天一黑，我们便偷着走了。账目记道：事情确实凶险，幸好这批凶人倒也没有追赶。汤和微笑道：朱大哥也料到了这招，事先便安排下手脚。我们到邻近的罗马行中去抓了七个罗马贩子来，跟他们兑换了衣服，然后将这七人砍死在庙中，脸上砍得血肉模糊，好让那些凶人认不出来。又将跟我们同来的大车车夫也都杀了，银子散得满地，装成是两伙人真银钱凶杀一般。但那伙凶人回庙再也不会起疑。张无忌心中一惊，只见徐达脸上有不忍之色，邓玉显得颇是尴尬，汤和说来得意洋洋，只有朱元璋却丝毫不动声色，恍若没事人一般。张无忌暗想，这人下手好辣，实是个厉害的角色，说道：朱大哥此计虽妙，但从今而后咱们绝不可再行滥杀无辜。这是教主的训论。朱元璋等一起起立，躬身说道：谨遵教主令旨。后来朱元璋、徐达、邓玉、汤和等行军打仗，果然恪遵张无忌的令旨，不敢滥杀无辜，终于民心归顺，得成一代大业。张无忌道：朱大哥七位探听到少林武当两派高手的下落，此功不小啊。待安排了抗元起义的大事之后，咱们便去大都相救两位高手。他说过公事，再和徐达等相叙私仪，说起那日偷宰张员外耕牛之事，一起落掌大笑。当晚张无忌大会教众，焚火烧香，宣告各地并起，共抗元朝。诸路教众务当相呼呼应，要累得元军疲于奔命，那便大事可成。时下定下方策，教主张无忌率同光明左使杨逍、清义福王韦一笑执掌总坛，为全教总帅。白眉鹰王殷天正率同天鹰旗下教众在江南起事。朱元璋、徐达、汤和、邓玉、花云、吴良、吴真会同常遇春寨中人马和孙德雅等在淮北濠州起兵，布袋和尚说不得率领韩山童、刘福通、杜孙道、罗文素、慎文玉、王显忠、韩角吉等人在河南颍川一带起事，彭颖玉率领徐寿辉、邹普旺、明武等在江西赣饶原信诸州起事，铁棺道人率领布三王、孟海马等在湘楚荆襄一带起事，周颠率领芝麻李、赵军用等在徐宿丰沛一带起事，冷谦会同西域教众截断自西域开赴中原的蒙古救兵，武行奇归总台调遣，武行奇归总坛调遣，何方吃紧便向何方应援。这等安排方策，十九出于杨逍和彭颖玉的计谋，张无忌宣示出来，教众欢声雷动。张无忌又道：单凭本教一教之力，难以撼动元朝近百年的基业，须当联络天下英雄豪杰，群策群力，大功方成。眼下中林武林的首脑人物半数为朝廷所擒，总坛即当设法营救。今日众兄弟散处四方，遇上机会便即杀鞑子动手，总坛也即前赴大都救人。今日在此尽欢，死后相见未知何日，众兄弟须当义气为重，大事为先，绝不可争权夺利，互逞残杀。若有此等不义情由，总坛绝不宽饶。众人齐声答应：教主令旨，绝不敢违。呼喊声山谷鸣响，当下众人歃血为盟，焚香为誓，决死不负大义。是晚月明如昼，诸路教众席地而坐，总坛的执事人员取出素献圆饼分香诸人。众人见圆饼似月，说道这是月饼。后世传说汉人相约于八月中秋食月饼杀鞑子，便应是西明教聚义定策之事而来。张无忌又宣示道：本教历代相传，
不入昏酒，但眼下处处灾荒，只能有什么便吃什么。何况咱们今日第一件大事乃是驱除鞑子，众兄弟不时昏惊，精神不旺，难以力战。自今而后，废了不如昏酒这条校规，咱们立身处事以大节为重，饮食禁忌只是余事。自此而后，明教教众所吃月饼便有以猪肉为食的。次日清晨，诸路人众向张无忌告别，众人虽均是义气慷慨的豪杰，但想到死后血战四野，不知谁存谁亡，大事纵臣，今日蝴蝶谷大会中的群豪只怕活不到一半，不免均有惜别之意。是时蝴蝶谷前圣火高烧，也不知是谁忽然朗声唱了起来：焚我残躯，熊熊圣火，身亦何欢，死亦何苦。众人齐声相贺：焚我残躯，熊熊圣火，身亦何欢，死亦何苦。为善除恶，为光明故，喜乐悲愁皆归尘土。怜我世人忧患时多，怜我世人忧患时多。那怜我世人忧患时多，怜我世人忧患时多的歌声飘扬在蝴蝶谷中，群豪白衣如雪，一个个走到张无忌的面前，躬身行礼，昂首而出，再不回顾。张无忌想起如雪大好男儿，此后一二十年之中，竟将鲜血遍洒中原大地，忍不住热泪盈眶。但听歌声渐远，壮士离散，热闹了数日的蝴蝶谷重归沉寂，只剩下杨逍、韦一笑以及朱元璋等寥寥数人。张无忌详细寻明万安寺坐落的所在，以及那杆凶人的形貌，说道：朱大哥，此间豪寺一带方当大乱，不可错过这起事之机，你们不必陪我到大都去，咱们就此别过吧。朱元璋、徐达、常义春等祈祷：但盘教主马到成功，属下静候好应。拜别了张无忌，出谷自去举事。张无忌道：咱们也要动身了，小昭，你身有镣铐，行动不便，就在这里等我吧。小昭委委屈屈的答应了，但一直送出谷来，送了三里又送三里，终是不肯分别。张无忌道：小昭，你越送越远，回去时路也要不认识了。小昭道：张公子，你到了大都会见到那个赵姑娘吗？张无忌道：说不定会见到的。小昭道：你要是见到她，代我求她一件事成不成？张无忌祈道：你有什么事要求他？小昭双臂一伸，说道：向赵姑娘借倚天剑一用，把这铁链割断了，否则我终身便这么给绑的，不得自由。张无忌见他神情楚楚，说的极是可怜，心中不忍，便道：只怕他不肯将宝剑借给我，何况要一直借到这里。小昭道：那么你就将我带到他的跟前，请他宝剑一挥，不就成了？张无忌笑道：说来说去，你还是要跟我上大都去。杨左使，你说咱们能带他吗？杨逍心知张无忌既如此说，已有携他同去之意，说道：那也无妨，教主衣着茶水也得有个人服侍，只是铁链声叮叮当当引人注目，这样吧，叫他装作生病，关在大池之中，平时不可出来。小昭大喜，忙道：多谢公子，多谢杨左使。向韦一笑看了一眼，又加上一句：多见韦把王。韦一笑道：多谢我干什么？你小心我发起病来吸你的血。说着露出满口森森白牙，装个怪样。小昭明知他是开玩笑，
却也不禁有些害怕，退了三步，说道：“